全油管最快新闻：中国海军第43批护航编队抵达加蓬，展开为期4天的友好访问，彰显了中加之间的高度政治和军事互信，并显示出中国海军在远海战备训练中的卓越保障能力。这次访问是时隔4年后，中国海军再度访问加蓬，体现了中加两国友好合作关系的顺利发展。海军官兵还协助加蓬海军维修舰艇装备，展示了中国海军在舰艇维修和维护方面的超强能力。此外，中国海军还向加蓬海军陆战队员介绍特种装备，进行军事交流，强调了中加传统友好关系。这次友好访问进一步提升了中国海军的形象，展现了其作为威武之师、和平之师、文明之师的实力。关注新闻极速递，最先知晓天下事。